常见的医疗科技。艾丽特宝贝们，欢迎大家来到今天的科技学课堂。今天我们将学习有关医疗科技的知识。你知道医疗是什么意思吗？我的眼镜呢？你们谁看到我的眼镜了？没有眼镜，我什么都看不清了。天哪，好晕啊！怎么眼前的东西好像都在转圈圈？调皮的阿丽，快把眼镜还给爸爸。爸爸的眼镜可以帮助他看得更清楚，但你戴了却会损害视力的。眼镜是有什么魔法吗？为什么爸爸戴了眼镜可以看得更清楚呢？这是因为眼镜的镜片有一定的弧度，可以帮助调节眼睛的聚焦点，看得更清楚。我们生活中还有很多不同种类的眼镜，你们见过这些眼镜吗？显微镜可以用来看很小很小的东西，那些东西小到无法用肉眼直接看到。眼镜和显微镜都是通过有弧度的镜片工作的。我们看东西时需要有光，通常我们看到的光是以直线进入眼睛的，但带弧度的镜片会使穿过它的光发生弯曲，也叫折射。对显微镜来说，光的折射会使东西看起来更大。汤姆医生，镜片这个东西真有意思，但是医生用显微镜看些什么东西呢？有时候你不舒服去医院，医生会给你做一个咽喉检查，先用棉签在你的喉咙后面擦一下，然后再用这个棉签在显微镜切片上擦一下。医生通过显微镜观察切片上的东西，就可以判断出你是不是生病了。生病时，你们不仅会觉得很累，有时还会发烧。发烧是因为你的身体正在试图烧死病菌，这是人体自我恢复的另一种方法。医生会给你们量体温，确认你们有没有发烧。这是两种不同的体温计，你们可以从嘴巴里量体温，也可以从耳朵里量。我记得上次医生说，把一个冰凉的圆盘放在我的胸口，然后叫我深呼吸。是的，医生是在用听诊器听你的心脏和肺。他是怎么工作的呢？那个冰凉的圆盘上有一片很薄的东西，这个薄片对声音很敏感。当它靠近一些发出声音的东西时，比如你的心脏，它就会把声音放大，或者说让声音听起来更响。声音会顺着管子传到医生的耳朵里。上次我跳舞扭伤了脚踝，去医院拍过一张很神奇的 X 光片。是的， X 光片的确很神奇。X 光机用一种我们看不见的射线照射需要检查的部位，比如你的脚踝或牙齿。X 光会被记录在一张特殊的胶片上。我们的骨头会吸收部分 X 光，然后在胶片上留下白色的阴影。身体的其他部位只能吸收很少的 X 光，于是在胶片上表现为很深的阴影。艾丽特宝贝们，现在你们知道了最常见的一些医疗科技工具。回家以后，给家里人看看你做的眼镜和听诊器，说说它们的作用，展示一下你画的手的 X 光片，并告诉他们X 光机是怎么工作的。我们是快乐的艾丽特宝贝家族。